哎，奉天之作，成地之合，两性联姻，夫妇成结，行礼，跪。早着呢，还要三酌一饮，唱贺郎词，吃红枣，喝百合莲子汤，再吃床头果。哎呀，行了，吃吃吃，哪有那么多规矩啊？又不是下馆子呢，差不多得了，你们走吧。这，我说你们走吧。是。哎呀，快走两步嘛。我是不是特别厉害？你应该问我是不是特别的凶狠。盛熟令我部门第一天你就嫌弃本公主是不是？哎，我说多少次了，不要开口闭口本公主本公主的。对不起。道歉还算快。等着。干嘛？这件事儿应该由我来做。先亲亲好呢，还是先抱抱好？非礼莫亲，非礼莫抱。啊！你真忍心这么对我？嗯。其实夫妻之间，你刚刚说的那些，都不属于非礼。所以呢？所以，你说，这世上有因果吗？有啊，你就是我的因。我就是你的果。